哈哈哈哈哈！<laughs> 崇光老儿，你还真是下作啊！许昭，杀了他！他替你们办事，你们还要冷血的杀他灭口？许昭。 宣阳。 雪颜，林莎，我们还是朋友吗？是，我们永远是朋友。朋友， 想害人，也不想欺主，更不想做影子。<laughs> 连自己的属下都杀，我看你们才是坏人呢！崇光长老，虚赵宗主，你们虽已将他处死，但险恶之心已昭然若揭。你们还有何话可说？我崇光之志，无需向你们这些愚钝人解释。今日。 我只要他死。掌门，不自量力。